大家看一看哈，这是奔驰 ML 350， 2016年的车哈。这辆车呢，一开始呢就一直是在 4S 店保养换刹车皮。我说怎么通过他们换完刹车皮以后，这辆车呢就没有刹车报警？没有刹车报警呢，我们就换那个。结果没有刹车了，刹车皮和刹车盘磨损了。今天呢，自己打开一看，才找到原因了。为什么不报警？原来 4S 店干这种事，大家看啊，这是 4S 店做的事。你看，这个传感器导线线束，本来这个点要放入这个支架的。它没有放入支架，导致这条线下去掉到哪里？掉到这个传动轴上。我们看到，掉到这个传动轴上，传动一直磨完就把这线给磨断了，所以造成刹车皮短缺少的时候车辆不报警。这就是洛杉矶奔驰 4S 店做的好事威斯科维纳4S 店哈。大家千万别去，这家公司太恶心了。这今天不是我亲自自己心血来潮说我自己换刹车皮，我还发现不了这个问题。原来好好的，自从上次在他那家换了刹车皮以后，刹车皮就不报警，刹车皮短缺不报警。你看，正常刹车皮磨到这个程度就会报警，不报警导致我上次损失几千块，几千刀美金损失几千刀，换了个刹车盘，也换了个刹车皮，然后问他们也不回答我，所以这次我不要他们换，我自己打开看，我才发现了问题所在。这就是洛杉矶威斯科维纳奔驰 4S 店10号公路旁边那家黑店，他们这么不负责任，这么做事的，我要投诉他们。我们都有修车记录，